我们现在为您带来来自中东的突发新闻：以色列已对伊朗伊斯兰共和国发动了先发制人的空袭，打击了该国境内的多个目标。以色列国防部长伊斯雷尔·卡茨宣布全国进入特别紧急状态。就在几分钟前，以色列第二大城市特拉维夫以及中东地区的主要人口中心都响起了空袭警报，警告平民靠近防护区，前往防空洞，因为他们明白，在接下来的几分钟和几小时内，以色列可能会遭到伊朗的直接袭击。我们收到了以色列国防部长伊斯雷尔·卡茨的一份新声明，他在声明中说，以色列国已对伊朗发动了先发制人的打击。以色列国防部长宣布，全国立即进入特别紧急状态。以色列国已对伊朗发动先发制人的打击，以消除对以色列国的威胁。因此，预计在短期内，以色列国及其平民将遭到导弹和无人机袭击。请记住，在过去2个月里，美国一直在该地区进行军事集结。世界上最大的航空母舰福特号航空母舰现在就在以色列海岸附近，靠近北部城市海法。亚伯拉罕·林肯号航母打击群在阿拉伯海，各种美国驱逐舰部署在该地区各地。当然，美国战斗机不仅在以色列，还在约旦等地。就在昨晚，您听到川普总统谈到他更倾向于一条曾向伊朗人提出的和平与外交道路。尽管他明白，他们过去一直非常难以达成协议。在过去的1个月里，总统派出了他的谈判代表，美国特使史蒂夫·维特科夫和他的女婿贾里德·库什纳前往该地区，前往阿曼，最终前往瑞士日内瓦。但我们了解到，最终美国人和以色列人之间进行了最高级别的协调。如果决定发动这样的袭击的话，所以我们正在等待从以色列和美国方面获得更多信息，以确定究竟发生了什么。但我会把我们现在收到的所有最新消息都告诉大家。我们了解到，根据以色列交通部长的说法，以色列已对民用航班关闭领空。再次强调，这是一种预防措施，因为以色列人现在正准备应对可能来袭的各种弹道导弹和无人机袭击。请记住，去年6月在12天战争期间，当以色列人和伊朗人交火时，我们在这里进行了现场报道。伊朗人有能力发射弹道导弹，他们大约需要12分钟才能抵达以色列，并可能对这里的主要人口中心造成重大损害。我们还知道，以色列拥有多种防空系统，其中一些包括短程系统、铁穹系统、箭式系统以及大卫投石锁系统。美国还提供了爱国者导弹防御系统和萨德系统，这些系统已部署在这里，以防万一决定打击伊朗，因为明白会有回应。正如我们所看到的，不仅仅是在12天战争期间，而且在2024年，以色列人和伊朗人在那年的春天和那年的10月2次交火时也是如此。再次强调，如果您现在才加入我们，我们正在从中东进行现场报道。以色列已决定对伊朗发动先发制人的空袭，而美国在该地区进行了大规模军事集结。以色列全国已宣布进入特殊紧急状态。以色列国防部长以色列卡茨正在敦促所有平民立即前往防空洞。上午11点刚过，如果我的时间计算正确的话，抱歉，特拉维夫是上午10点刚过。德黑兰快到中午了，现在是11点34分。美国和以色列军队已开始对伊朗全国的政府和军事地点发动大规模袭击。让我们回到特雷因格斯特。特雷，我们刚刚听到了总统在真相社交上发布的关于这些袭击的非凡信息。其中提到，我们这样做不是为了现在，而是为了未来。
你在以色列听到对总统言论的任何反应吗？是的，约翰，美国和以色列正在我们说话的此刻袭击伊朗。川普总统向全世界发表讲话，他说，这次行动规模巨大，而且还在持续进行中。以色列人已经做出了回应。我正在和这里的消息人士交谈，他们正在密切关注总统的讲话。我们了解到，在过去不仅是几周，而是几个月里，美国和以色列的对应方之间进行了大量的协调，为这些袭击做准备。我了解到，他们一直在分享情报并进行准备，以确保导弹能够准确地落在预定地点。再次强调，我们了解到，在此时此刻，伊朗境内已有几十个目标被击中。这里的官员和美国官员都将这描述为一次持续进行的行动，预计将持续多天。重要的是，要看看川普总统关于美国将如何对付伊朗弹道导弹计划的说法。他说，伊朗正在开发射程更远的导弹，这些导弹威胁着美国和世界各地的其他盟友。美国将摧毁那个导弹计划，因为它不仅威胁以色列，也威胁美国。你知道，在我们说话的此刻，该地区有大约3万到4万名美军，在卡塔尔、科威特的乌代德基地、约旦那里现在有美国战机，以及当然在以色列都有基地。总统向伊朗人伸出了橄榄枝，他给了他们一个机会，让他们坐到谈判桌前，就他们的核计划做出那些外交让步。你听过川普总统的特使史蒂夫·维特科夫在福克斯的一次采访，上周末那次采访非常有趣。他说他们不太确定为什么伊朗人没有领会到这个信息。川普总统一次又一次地证明他会言出必行。请记住，当我们回顾历史时，这个人曾下令击杀卡西姆·苏莱曼尼，一名伊朗高级将领。约翰，就在我们说话的此刻，我们刚刚收到以色列后方司令部的一条警报。我的摄像师会把镜头拉近到手机上，这样我们就能看到，如果你能看到的话。但是，现在以色列后方司令部发来了一条警报，这是在警告人们有来袭的导弹火力。我的制作人会直接为我翻译，请稍等1秒，你就能看到那个警报。好的，约翰，这里的翻译最上面一行的翻译是：你所在区域有警报，请前往安全屋。这表明有来袭的弹道导弹火力或无人机火力。请给我1秒钟，我只想和工作人员说一下，我们知道些什么。导弹发射的巨响。好的，约翰，这些警报预计会再次在全国范围内发布。警报上写着“进入防护空间”，这再次表明以色列人认为伊朗可能发射导弹，并瞄准这里的居民区。我们知道，在去年夏天进行的持续行动中，以色列人不得不拦截大量来袭火力，他们也得到了美国人的帮助。会有很多警报发出，约翰，我们会和你一起关注最新情况，因为通常情况下，这里有很多动态，我们需要考虑很多事情。但紧急警报会通过手机发出，然后随着任何来袭火力越来越近，警报声会在特拉维夫这样的主要城市响起。特拉维夫是以色列的第2大城市，这被认为是来袭火力中的最后一道警报。随着这道警报刚刚发出，我想详细说明以色列在拦截来袭火力方面需要做哪些准备。他们拥有射程较小的系统，包括铁穹和大卫投石所。但如果真的有弹道导弹来袭，真正会启动的是剑2和剑3系统。以色列这里还有美国提供的萨德和爱国者导弹防御系统。请记住，这里有一些美军正在该国南部地区的 CMCC 提供帮助，因为川普总统促成了以色列和哈马斯之间的停火协议，所以有美军在当地帮助执行停火。但这当然是一个单独的问题。根据川普总统的说法，对伊朗政权发动这些打击的决定
不仅是为了保护美国在该地区的盟友，也是为了保护美国本身。在我们等待看这里是否有来袭火力的时候，我想向你简要回顾一下我之前谈到的内容。川普总统曾给伊朗一个外交选择，他给了他们一个机会，可以坐下来达成核协议，出口他们的浓缩铀，并将他们的浓缩过程降至0。伊朗人与包括史蒂夫·维特科普和贾里德·库什纳在内的谈判代表就此来回磋商，但这些答复对川普总统来说并不充分。这里需要记住的重要一点是，这再次与上周末美国特使史蒂夫·维特科普在福克斯新闻上接受的采访有关，那就是川普总统在他的第一个任期内曾下令在巴格达国际机场外对伊朗最高将领卡西姆·苏莱曼尼发动袭击。伊朗人多年来一直威胁说，如果苏莱曼尼被杀，他们将进行毁灭性的报复。最终，他们向伊拉克西部的一个基地发射了13枚弹道导弹。当时我们就在巴格达当地进行报道，但川普总统还在去年这里的12日战争期间下令执行午夜铁锤行动，摧毁伊朗的核设施，从福尔多到伊斯法罕。他用 B-2轰炸机和钻地弹发动了这些打击，但伊朗人仍然没有收到警告。根据情报报告，他们试图重建他们的核计划。最终我们了解到，这也是川普总统下令对伊朗发动这些持续至今的打击的部分决策因素。但再次总结一下，我们目前所知的是，以色列军队仍处于高度戒备状态。我们刚刚收到一条通知，它在手机上显示为极度警报。目前以色列的报道，约翰，我们会继续和你一起关注。目前以色列的报道表明，以色列国防军已探测到来袭以色列的导弹，现在以色列北部正在响起警报声。我们现在又收到了这些警报，所以请和我们一起关注。约翰，我正在和正在发短信的消息来源核实，请稍后。好的，现在以色列北部警报声大作，再次强调，手机上收到的警报是关于侦测到伊朗发射导弹的。这些警报通常会在全国范围内发布，以确保人们能待在安全屋和防空洞附近。有些安全屋在建筑物内，有些则在地下。但我们看到了这些弹道导弹可能造成的破坏。去年6月，为期12天的战争中，有20多人被这些伊朗弹道导弹炸，他们常常能压倒防空系统。我过去1周和一位美国情报官员谈过，他说，这正是对伊朗可能回应的主要担忧，就是他们会试图压倒这里的地面防空系统。我们也可以预期美国人会协助击落任何来袭的火力。请记住，世界上最大的航空母舰杰拉尔德·阿尔福特号航空母舰目前正在以色列海岸外的东地中海。当地媒体报道说，至少有2枚导弹射向以色列北部，触发了警报。但约翰，我们现在可以报告，伊朗人已经开始他们的回应了。目前看来，回应是有限的，这可能是因为以色列人和美国人在过去几周和几个月里一直紧密合作，为这些袭击做准备。你必须明白，弹道导弹计划是美国人和以色列人的目标清单上的，所以他们很可能会在早期就攻击这些阵地，试图压制伊朗人任何可能的回应。但我们再次了解到，对伊朗的袭击正在进行中，这些袭击正在发生。川普总统说，在伊朗试图重建其核计划之后，这将是一场大规模的持续行动。他正在让世界为这样一个现实做准备，那就是这不会是一场轻松的冲突。他说，美国人的生命可能会丧失，因为伊朗人有能力向头顶的喷气式飞机开火。例如，他们有能力向目前在霍尔木兹海峡附近伊朗海岸外的美国海军资产开火，他们有反舰导弹，所以这是一个庞大的国家，这是一个拥有9000万人口的国家。当你考虑到在最初一波袭击中，一次行动必须瞄准的目标数量时，这是非常重要的。这就是为什么总统将这些袭击描述为目前正在进行的。约翰，最后总结一下，以色列军方刚刚发布了一项警报，称防御系统正在运行以拦截威胁，
再次表明导弹袭击已经开始。约翰，特雷英斯特正在特拉维夫进行现场报道。特雷，非常感谢你。